各位你好，我系心斋，一念不生，万缘放下。今日系2024年2月16日，年初七，人一，祝人人生日快乐！大家庆祝生日嘅同时，关于人一嘅习俗，一人一由来，人一亦称为人圣节、人庆节、人口日。人七日等等，传说女娲从年初一开始创造万物，次序系正月，一日系鸡，二日系狗，三日为猪，四日为羊，五日为牛，六日为马，七日为人，八日为谷。民间将初七称之为人一啦。习俗始于汉代。魏晋成风尚，发展成为包括庆祝、祭祀等等嘅活动内容嘅节日，距离而家已经有2000年嘅历史噶啦。第二系食七宝羹，江南地方嘅民族系会用七种时令蔬菜加入米粉做成羹食用，称之为七宝羹。第三，捞鱼生，南方地区有捞鱼生嘅习俗。捞鱼生嘅时候，往往好多人围满一座，将鱼肉啦、配料同埋酱料倒喺一个大盘里边，大家企身，挥动筷子为鱼料捞动，口中仲要不断喊捞啊捞啊，发啦发啦，而且越捞越高，以示步步高升。第四，吃面条，北方有食面条嘅习俗，寓意用面条缠住岁月嘅双脚，取长寿之意。戴人姓，汉族女子系会穿汉服，用彩纸、软金银等材料剪纸人姓。戴喺头发上边，并可贴于家中屏风、门窗等各处。第六咧，老板系唔会教训下属嘅。人一，顾名思义，人人生日，因此系要互相尊敬。古代时，官府系唔会喺人一处决罪犯嘅，家长亦唔能够呢一日教训孩子，老板都唔会喺人一教训下属。记得话俾你嘅老板听。第七，食及地粥。广东地区有食及地粥嘅习俗，寓意高中状元，称重量高体检，唔理男女老少，人日都不妨好好检查一下身体，关心一下自己同别人嘅健康情况，发现疾病隐患及早多治。谢大家收听，我系心斋，随遇而安，随缘自在。大家喜欢嘅话，请点赞、分享同埋订阅全部。拜拜。